大家好，欢迎来到南非斯北地语的第42堂课。今天我们要继续学习用斯北地讲颜色。Sehla 意思是苍白。Sehla Silivere 意思是银色。Silivere Rauda 意思是金色。Rauda 让我们再说一次。Sehla Silivere Rauda。我们的课结束了，请记住要点赞、订阅和分享。下节课见，再见。